是陈柏毅，我要介绍这边的过年的全部的鞭炮。现在就开始吧。这是葫芦小花筒，里面有24个哈。对。好，下次绑来先分大家看哦。好的。然后这个是那个过年的时候放大炮，这是高空烟火大炮。哦，高光眼啊 ，OK。然后这是丢丢乐，丢丢乐的话就是这个里面只有大甩炮还小甩炮？你要给我介绍这是大甩炮、小甩炮？这是安那？大甩炮。大甩炮 ，OK。有几颗啊5、1、2，点都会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？OK，12盒可以慢慢玩哦。每天都想要玩都没关系，你看，很玩。不要你看啥？你看人放炮啊！你看人叔叔也未跑跑。好，然后可以彩色魔法棒，然后这个有几只呢？你们看，没关系。啊，伊这绑出来是有烟的吗？还是无烟的？无烟，很弹性。很弹性哦。好，这是一种高空炮，那是高空炮20发哈。是的， OK。可以的。这是。娃娃小仙女棒嘛是会有烟啊，嘛是一样的有烟。好，然后这是一种极速火箭，这个我翕到。好 OK。这极速火箭哦，这大机呢，内底有几支？ 6只。哦，6支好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OK。然后伊这内底拢有甲起落架。有起落架，好，下次打给大家分享哈。这秦岭土都，秦岭土都的话有这样。彩色大土猪，这内底有几个？10个。10个。10个，好，啊，下次咱还给大家看哦哈。好的，下次放高空烟火的时候，我会在空旷的地方。然后这个是公司要放的。阿公公司的大炮，彩色大炮。 OK。这个我有买2个，我有这个有买2颗。大家再见，拜拜。